她有着中国版卡戴珊之称，身材性感迷人，被众多网友誉为臀神。她是一位健身网红，名叫刘太阳，原本是一位健身爱好者，凭借着魔鬼身材成为了一名网红，并且还做了 DNS 健身大赛的裁判。虽然并不是参赛选手，但是她的风姿仍然成为全场焦点。刘太阳1995年出生，身高178，体重130斤，但在她身上却看不到丝毫赘肉。女人身上标准的优点她都占全了，在很多男士心里就是典型的人间宠，即便是女性也是对她的身材羡慕不已。她在18岁时候，在朋友的建议下参加了汽车模特大赛，凭借自己的魔鬼身材拿下了比赛的最佳健身奖。之后的每年她都站在台上突破了各种艰难，后来更是获得了世界旅游小姐冠军。她的身体素质比平常人好很多，经常与好友一起爬山以及锻炼。她的散打技术也不一般，曾经获得了散打女星冠军。她有着一定健身专业知识，不仅用于自身，还受教了很多学员。早年的她并非是这样的身材，她和其他人一样有着高挑的身材，配着瓜子脸，也许这样的身材对于一般人来讲已经很完美。但是刘太阳却不满意自己的身材曲线，所以才开始运动锻炼健身，有了今天的健身成就。如果这样的健身达人做你女朋友，你会喜欢吗？